最后5分钟靠吃来结束，对不对？没有别的了。有什么好分胜负的啊？大家都是家人啊。哇，突然和平主义走起来，还是该选择。是的，还是要分胜负。第二阶段第3票，陈哥有请。锅料理，营养满分亮亮锅对上了辣妈干锅鱼柳，获胜的是1、2、3球。恭喜你啊！我觉得这所有过油的东西哦，照理说应该非常油腻，我就在等你那个油腻。如果你油腻就毁了。我没有想到它的汤头这么的浑厚有力，然后呢，七宗菌真的给人太惊喜的感受。对。然后它跟油泼辣子这样的一个结合，它把所有的食材熬煮到汤里面来，它变成这个是一个很感人的、浓郁的幸福感，而且很有一个地方特色。些微的差距不好评，我相信这一票。绝对是心中最大的满足跟肯定。谢谢。这2位主厨都给了对面，不好意思啊，为什么？来，我会投给亮亮锅这边，主要原因就是这边是大部分我们家庭基本会有的这些食材，可能剩一些猪肉，剩一些贡丸，剩一些其他料部分，所以它整个的组装堆叠，第一个它不会强调任何食材的味道，就是整个堆叠起来，包括它的营养成分，它整个的一个汤头的浓郁度，那包括连用的食材特别多，那包括面包什么，是附加的产品特别多，所以我分数给这边。来，阿基师总结。我分数会往这边跑的原因，就是站在经济价值来讲，这边成本较低，但是呈现的美味呢，跟这边算是旗鼓相当。了解。啊，那这边的话，因为家境稍好，那我的分数一定要往这些弱势族群跑啊！谢谢，不好意思得罪了。2比1，恭喜获胜。恭喜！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你的阿基师颁奖，2只锅子。就没有来，锅子该换。谢谢阿基师，谢谢阿基师，恭喜！来，这一边还有一个完美香麻辣，这自己可以做好菜啊！谢谢。也希望呢，借此呢，给很多朋友呢，在料理上面跟清冰箱这件事情上面找到了很好的灵感。非常谢谢你们2家人，谢谢，给了我们很好的灵感啊！再谢谢4位，也谢谢我们4位主厨，谢谢。大家记得准时收看《西南大主厨》。祝全国所有好朋友家里的冰箱天天健康、幸福幸福，拜拜。谢谢。不跟乔一组我才来，安君灿、巧从好友变敌人了。因为每一次跟他同一队，就一定会输，然后我就很生气，所以我今天自备了彩带来。不跟乔一组我才来。母乌贼为了要训练刚出生的小乌贼伪装能力，竟然会 A， 为什么？我看海底生物很难有看到颜色的。那他干嘛要变色？你是不是也想选 A 嘛？来，没有哦。是吗？我想选 B。我跟你讲，我就是要选 A， 怎么样？我就是要选 A。答案是 A。雄性的鳕鱼为了要让雌鱼同时排卵，我觉得是 B。 B 很有道理，但是因为我是对人不对事，而且 B。人只要错一次你给我说清楚。就会痛，你知道吗？红宝可以吗？喝快一点。小时候不。哎，你真的猜透我嘞！我知道，但是我真的猜不透题目啊。要陪他的。我们人多了，要喝也喝少一点。从好友变敌人的安君灿、巧谁会比较衰嘞？请锁定明天的型男大主厨。